你们看抢不抢得到，家人们，你们看一下下方小黄车，抢不抢得到？嗯，还有吧，嗯，应该还有呢。没有抢到的可以去抢一下、哦、下方小黄车，这个也要水拍一发三哦，拍一个就发三个，19.9。直男会理解吗，家人们？直男会理解吗？阿伟，你觉得送被子是为什么呀？啊？嗯。为什么会送被子呀？送被子，嗯，送被子就冬天来了嘛，这不就冷嘛。哦，不是，我是给家人带的，然后刚好那个，哎，吴总拿来了，然后送你一床呗。送我一床是吧？那，谢谢，这不，吴总，我们两个上次给粉丝们介绍过的。那这一床我买单。你买单送给我是吧？嗯。冬天来了，给我送床被。那你昨天送我那个什么，项链呀、啊，送耳环啊什么的，然后我今天还礼嘛，我送个被子。不用还你，还什么你？还一下吧，你昨天送这么贵重的东西，是不是？我今天送个被子又没多少钱。可以去抢一刀，家人们也要睡啊、哦，拍一翻三，看到没有？三个啊、哦，拍一个就三个，发三个，一家人都可以用。对，19.9，这个每一家人都，我们平时都需要买的。线下，我希望呢，就是说线下家人们都需要买的东西，在我们的直播间直接把米拉低给到家人们，知道吧？因为你们不在我们直播间买，你们线下可能今天不买，明天后天也可能需要买，对吧？你们就买了放在家里面，这个时时刻刻都可以用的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那个，你猜我今天叫你过来有什么事儿？什么事儿？你猜猜。我猜不到呀。你不要看公屏，你猜我今天叫你来有什么事儿？什么事吗？你猜猜嘛。我猜不到。他真的好直男啊，怎么办？你有什么事儿？你说吧，我还有事情呢、啊。好事儿。什么好事儿？家人们，这个是我当年去比赛打篮球的时候拿到的，知道吧？我以前喜欢打篮球，对。还有这个你们知道吗？这个奖杯的话，这个奖是，我读大学的时候，我比赛什么？你们猜一下，那时候得到的。那个，这个呢？这个是我当兵的时候啊、哦，我当兵的时候是战友送给我的一个，对，是我们的一个队长送给我的。那时候我毕业的时候我也去当兵了呢，当兵了差不多，当兵了两年多吧。然后我就回来了，我就不当兵了。我觉得当兵只是一种锻炼自己嘛，但不一定是自己的那种一辈子的那种什么。啊，只是一个爱好，只是自己锻炼自己的一个精神状态嘛。所以呢，那时候我那个队长给我收了一个这个，你们好看吧？啊，那个吴总，你买。吴总，我们两个一方面还是战友呢，我只是一直没有跟你说过。真的吗？对，我这个是我搭了两年兵的时候那个那个送给我的那个。那个我你把被子给我上一下。被子，家人们，你们还要被子吗？那让那个阿伟好好介绍一下，让阿伟好好介绍一下。人气王要贼走来，1500，我真的赶时间啊！你等一下嘛。蚕丝被。对，让我把这个被子送了嘛，把被子送了，然后你再走。苏州刺绣的蚕丝被，交给你了就。被子上次给家人们介绍过的嘛，这个现在只有说只是说没有没有抢到、这个。还有很多没有抢到的，他们就是上次没有抢到的，还有就是。上次犹豫了没有去抢的这个被子，现在冬天来了，可以真的去抢一单，家人们，知道吧？因为这个被子的话，它盖起来很舒服。嗯，啊、虽然我没有盖过，但是我摸起来真的感觉。你上次不是送了一床给你吗？你送给谁了呀？我还没有来得及盖呢，这不舍不得盖吗？我刚好要送他一床，你之前送过他了。不是啊，我就是公司在我在公司刚好有，我就拿给他了。确实很舒服，对，很舒服。他来这个吴总来介绍一下这个项链。家人们，我跟你们说，这个家人们，这个是
这个叫什么贴蚕丝的蚕丝被，对不对？大家都知道，对不对？送被子的寓意很好，家人们。1米8、2米的。这个是两米到两米三的，家人们。两米到两米三的，家人们。而且这个是贴蚕丝的被子，来，我给大家展示一下，什么叫国内国？你看，普通的被子有这么多标吗？而且看到没有，国际 A 类标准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个，看到没有，手工。你别贴上，吴总，你走开，阿伟过来。你介绍什么？你不要介绍。来，过来，阿伟，给我5分钟，来介绍一下。你不要说话，你要阿伟来介绍。你就跟他这个冬天送被子有什么好处？这个被子呢，我来介绍，来。好。家人们，你们看一下啊，这个被子是来自哪里？然后怎么来的？它里面是什么东西？这些东西你们可以看一下啊。其实也不用下期的介绍，因为上次给家人们介绍过了。而且你知道吗？这个蚕丝被很多人就是结婚的时候必送的，对，必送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什么酒店啊？啊？什么酒店？这个我跟你说，这个被子哪有？这个被子在清朝的时候，不在那个时候有朝廷的时候，这个被子普通的蚕丝被是王公贵族盖的，家人们。这种贴蚕丝的被子是一品贵妃跟皇帝皇后皇太后挂的。结婚是不是一定要用这个？我跟你说，看这是很多，这是苏州刺绣，家人们，我跟你们说，这都刺上去的。没有，这是苏州一针一线，你看这几个字嘛。家人们，上有贴堂，下有苏杭，对不对？苏州的刺绣是最出名的，对不对？家人们，千里江山图。哦，露。直接录，家人们。而且送被子是不是有一个很好的寓意，阿伟，你知道吗？送被子有什么好的寓意啊？就是一辈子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个寓意特别好？是，好不好？这个寓意。家人们，一辈子啊。那我要把我一辈子送给我的家人们，好不好？那就撸起来，爱你10000年，送给我的家人们。来，我跟家人们看一下，我给家人们做个看一下，就是说让你们知道看一下是不是真正的蚕丝哦。其余的我就不跟大家多说。因为这个，唐总他要我们阿伟在这里说。对，阿伟，对这个被子，我刚刚说有什么好的寓意，你应该跟家人们好好介绍一下。比如说，这个是什么时候特别好呀？对不对？家人们，我给你们看一下真正的蚕丝被，我只给你们看一下，蚕丝被是拉不断的，看到没有？拉不断的，看到没有？蚕丝被是拉不断的，家人们，这个就是真正的蚕丝被，好不好？好。好还是不好？是个灯泡，家人们，我不是灯泡，他接电话去了，他那什么，家人们，而且个被子全部都有印花的，全部都有印花的，是不是？你把我气笑了，你能不能配合我一下？等一下他进来的时候，你要让他讲这个是结婚的时候用的，然后这个送一辈子。听懂没有？然后这床被子等下送给阿伟，听懂没有？原来是这样子吗，家人们？这辈子还有这个寓意啊！我也是个榆木老汤。啊！我又被他们两个气死了。大家配合一下，大家配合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进来之后，大家就公屏上打那个结婚的时候一定要买，然后送被子就是一辈子的意思，好不好？我什么都没有说啊，家人们你们打好不好？还有这个币吗？你在搞什么？哎呀，你配合一下，听懂没？快点把他叫进来，然后把这床被子给他送走。你是把他送走还是把他留下呀？这我感觉怎么是留下？这不是送走的意思啊。家人们，他这个是送走的意思吗？上你先给家人们上一下车，好不好？你先给家人们上一下车，然后等一下，送多少钱吧？这个被子买一个被子，然后这个是咱们返厂，价格不要涨。上这床被子送是不是送个枕头？送两个希尔顿的枕头啊！送两个希尔顿的枕头，还送一个1米8的毯子。是不是啊？1米5×2米的毯子，1米5×2米的那个毯子。等一下，等他回来，我一定要把这床被子今天送出去，好不好？这样子吧，来，家人们，只有20单今天，家人们只有20单，你们先抢一下，等一下，阿伟、糖糖同款，家人们，好不好？我跟你们说一下，这个枕头有多牛逼哦，这个是希尔顿，价值1888的那个睡眠酒店的枕头，这个叫看到没有？你们自己看，叫科技什么睡什么，对不对？
棉什么，对不对？国际 SSASS 国际标准，家人们知道不？就这个枕头，你去那个什么希尔顿那个酒店卖，你知道多少钱吗？家人们，都要他妈都要100多，真的不骗大家。而且今天我送就送一对，好不好？好事成双嘛，家人们，对不对？我不能让我叔叔盖了，我叔叔枕的，我阿姨没有枕头，是不是？然后今天还随机这样子吧，再送一张毯子。嗯，对，再送一张毯子，送一张那个法国法兰人的星空毯，行不行？嗯，哦，好像对，好像鞋子抢完了，算了，这个也是那个开了没？对，这个是阿伟生日的时候，然后家人们，你知道阿伟生日的时候他卖了多少单吗？1000多单吗？对，阿伟生日的时候卖了1000多单，家人们，你快把它交回来好不好？然后这个是咱们做的一个返场，一个蚕丝被，100%的蚕丝被，然后送对100%，我跟你说，你知道什么叫贴蚕丝吗？而且家人们，这个被子每一个我都给大家固定住了的。家人们，我跟你们说，这个被子你们冬天现在盖都不会觉得冷，对，很厚，都不是都不会觉得冷，知道为什么吗？你们那种10几斤的棉被都抵不过这个5斤的贴蚕丝的被子，懂不懂，家人们？嗯，懂不懂，家人们？所以说你们家里面如果说你们有什么孩子都要回来过年的，对不对？儿子儿媳女儿女婿要回来过年的，你们就把这个被子给他安排上，让他知道原来我老妈我老爸的眼光变了，他们也开始享受生活了。对对对，家人们，你快去把阿伟叫过来吧。家人们，下雪可以带吗？家人们，下雪就可以盖他，懂不懂？嗯，我又不知道送被子的意义。你要讲一下送被子的寓意，你不懂吗？你也是直男吗？送被子就一辈子啊。我都没结婚，我怎么知道送被子的意义呢？啊，我要疯了，家人们。阿伟确实是急着出去有事，但是我今天一定要做一个铺垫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我先把这个铺垫做好了，我先把这个被子送了，然后呢你们就配合说送这个被子呢，送被子就是一辈子，好不好？然后等一下他进来了，大家就配合我一下。还没有进来，嗯，对吧？送被子就一辈子，然后我先把这个事情给做了。不是，我把我们公司这个还有20床的这个被子，你直接已经拍完5单了吗？嗯，只有15单了。还有15单，家人们，你们先去拍，等阿伟进来，我必须把这个被子给送出去。不是，我跟你们说啊，家人们，我就跟你们说一点，这个被子真的是贴蚕丝的被子，对，纯贴蚕丝的、哦、家人们，是不是知道什么叫贴蚕丝、你们平常去外面买一件蚕丝被多少钱，告诉我，打出来好不好？直播间1464个人打出来，1000块要的，对，1-2千块，这个被子我跟你说，我们在外面卖价就是1999。嗯，而且我跟你说怎么解液贴蚕丝的被子、啊、嗯，贴蚕丝它就是蚕丝它就是丝嘛，它就是丝的话它就拉不断的。家人们，我给你们看一下标准，看一下标牌哦，国际 A 类标准，对不对？苏州手工刺绣，然后看到没有，家人们看这个标，什么贴什么燃蚕丝，对不对？不能买假的，家人们，你觉得我会买假的吗？你们买回去吧，如果说看到没有，可以让你这个什么税哦，家人们看一下，还有13床，家人们一共就看到没有，家人们13床被子它就有高织高密，知道不？织造，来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贵族专属。看到没有，贵族专属被、然后我跟你说，我最满意的就是这个绣花了，嗯，家人们，我最满意的就是这个绣花了，这个绣花我超级满意，我给大家看一下为什么满意，千里江山图，看到没有，苏州手工刺绣，看到没有，家人们，千里江山图，懂不懂？很厚的，这个家人们放心的嘛，很厚的，什么意思？你告诉我，不是它不冷，家人们怎么可能会冷呢？蚕丝被，家人们，蚕丝被多少钱？198一床，家人们，一床被子198，蚕丝被，再送2个希尔顿的，再送2个枕头，睡眠枕头，家人们，这个枕头我跟你说都值1200块钱，然后我再送一床1米5×2米的法兰人毯子，毯子就是咱们在沙发上。
沙发上看电视的时候盖身上的那个毯子，但是因为库存不多了，现在没有样品，家人们，家人们给你们看一下，拍了一定会给你们发那个。这个上面，这个上面都是写着蚕丝被，看到没有？哦，那蚕丝被怎么我那个曲口它就一点点。嗯。哇，再给你们看一下吧。所以对，那个送的毯子可以做一个空调被，然后这个的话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天气去盖是不冷的。家人们看一下，蚕丝被是拉不断的，现在刚好盖。家人们，蚕丝被是拉不断的，1989一路发，对的。对，是的，需要的家人可以去拍一床，然后带两个枕头，加送一个毯子，一个空调毯。你去叫吧，好不好？我叫不动。我不是叫不动，我是找不到他人。家人们，我找不到他人。勇敢牛牛不怕困难，我等一下一定会把他叫出来的。哦吼，只有十单哦，只有十单。等我阿伟，我看你们拍完这十单，我看你们，你拿什么送？介绍一下。家人们，我跟你们说句真心话。就是你们告诉我，你们有没有那种亲戚，就是说要来你们家的，还有你们的儿子儿媳，有没有要你们回来的，你们有没有要结婚了的，你们有没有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家里这个儿子女儿要结婚了的，有没有，对不对？这个孙子要回来你们家里过年的，告诉我有没有。有的话你们拍一床这个被子，知道不？拍一床这个被子回去，懂不懂？让你的家人过年回去感受到什么呢？感受到你不一样的气场，懂不懂？不一样的气场，就是说，哎，哇，我老爸老妈原来懂得享受生活了，懂不懂？家人们，这就是我所说的一个逼格。我跟你说，就我这个希尔顿的枕头，只有到你们的那个睡眠希尔顿1888睡眠酒店，家人们，这个被子。这个颜色是最 OK 的，我不骗你们的，家人们，这个被子这个颜色是永远不会落实的，知不知道？我没有不配合，我去找了，没找到人，家人们，懂不懂？来，这样子好不好？最后还有5单，你们自己去拍行不行，家人们？这个被子如果你们拍了一床的，觉得好的，给我拍2床，然后给我拍3床都可以，知道不？因为你往常，对不对？没声音了吗？来，家人们，有没有声音？只顾讲，我就是跟大家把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讲好嘛，我跟你们说，对不对？他们送一辈子，我希望你们也有一辈子的这个可以送的人嘛，是不是？家人们，你们说是不是？对不对？我这个被子上次买的很好，对不对？家人们，被子是多大的，对不对？5种多大的？我跟你说，我是30岁，那被子是2米乘2米3的，家人们。然后那个我送的那个毯子是1米5乘2米的，我是个木头，家人们，我现在都没有结婚，你们就知道我是个木头人了嘛，对不对？看看，对不对？跟你们说什么叫真正的蚕丝被，家人们，对，我都舍不得让它掉到地上去了。我先给大家见证我们这个被子有多牛逼啊，家人们，你看有多少标，贵族蚕丝被，知不知道？然后国际 A 类标准，苏州手工刺绣千里江山图，什么贴什么燃蚕丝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生什么度睡什么眠，然后这个就是珍稀，知道不？珍稀贴燃什么什么东西的，自己截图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跟大家，这个被子是高织高密的，99做不了，家人们，99你有多少床这个被子我都跟你说了，好不好？只要跟我是一模一样的这个被子，好不好？家人们，我在你那里99收了，我49卖给别人5斤，家人们，来，我给大家展示一下什么叫蚕丝被啊！蚕丝被就是你这样子去拉，知道不？家人们，是拉不动的，不是马上要过年了吗？你可以让你的儿子、让你的女儿、女婿、儿子、儿媳，对不对？让他们盖呀，懂不懂？你让他们去盖，懂不懂？让他们盖回家，感受到不要盖上到10几斤的棉被盖到身上，懂不懂？200块钱我跟你说，就几包那种椰钱，知不知道？对不对？你少吃一顿夜宵，对不对？就可以把这个被子带回家。而且今天我再给大家送一个希尔顿的枕头，看到没有？希尔顿的 ASS 国际的枕头，知不知道？
睡眠什么科技的，懂不懂？缔造精致舒适生活，知道不 ？ABSS 的，剩两个。这个枕头，你如果说你在希尔顿要想去睡，基本上就是1888的那个房间才有这个枕头，家人们，给我直接去撸它！我再给大家送一个法国的法拉人的毯子，法国的法拉人毯子是1米5×2米的，可以吧？这是几斤的呀？这是五斤的。五斤的，家人们，我跟你说，五斤盖子不冷的。嗯，对，我回家就是盖了这个被子，对不对？家人们，我回家就是盖了这个被子。我准备在直播间了，你们又嫌弃我了。你没有嫌弃我了，没事儿没事儿，等一下把他找来。会明白我的爱，虽然我不曾向你表白，我的家人们，你们应该我，你们应该明白我的爱。安慰。家人们，你们干嘛？不要说我那个大木头好不好？我跟家人们表白，我跟家人们表白，唱个毛线！中国人民不可欺，是敬礼。那个，快出去吧。那我就出去了。家人们，我也希望你们能够多教教我，知道不？我真的，人家说送被子是一辈子，你怎么能不懂呢？你刚才为什么不配合我一下？我真的不懂吗？我又不是装的，那送个被子而已，就是盖在身上暖和的嘛，哪有什么送被子一辈子这种？我真的不懂，家人们，送被子就是一辈子吗？你现在懂了吗？现在懂了。现在不是，你给我让我采访你一下，为什么送被子就是一辈子啊？谐音梗啊，你不懂吗？谐音梗哦，我知道，他们以前好像有这么一句话叫“修百年修得同床度，千年修得共枕眠”，那也是枕头呀，那为什么是被子？那不是还有枕头吗？我还没带出来枕头呢，我一辈子带完我就带枕头了吗？那你这个就共枕眠了吗？家人们，我就想问一下，这个被子，它为什么？你看，我说枕头对不对？枕头是成双成对的。它可能就是有寓意成双成对，而且它对它有这个古文嘛，对不对？叫百年修得同床度，千年修得共枕眠，是不是？嗯。那这个被子它有什么寓意吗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跟木头，我不跟你讲了，我真的服了。家人们有吗？有吗？家人们？我好难啊，家人们，觉得糖糖好难的，扣个一。我太差劲了，家人们，我又怎么太差劲？我觉得我对我的我的情商应该也不低啊，怎么我真的没有听说过？我们小时候对不对？我们那个读高中的时候，那么多谈恋爱的，我也没见他们送过被子呀，对不对？家人们，你们告诉我，你们读高中的时候送给别人，对不对？你们会送枕头吗？不会送被子吗？会不会嘛？你高中的时候你有没有？那不会，因为我们现在不是高中生了，我们都20多岁了，成年人了，好不好？嗯、成年人就要送被子。那不是刚好有被子，我就想着这个东西给他表达会更简单直接一点嘛。家人们，我懂了我懂了我懂了，木头人社会，家人们，你所以说我现在也没有结婚嘛，对不对？我情商比较低嘛，这你们也要支持接量一下我嘛。高中那个时候没钱，家人们，高中的时候我还是有钱的。快点出去，啰啰嗦嗦的。没有了，坐下。我不坐了，我心情都不好了。他家人们都说我是木头。哎、没有，大家跟你开玩笑。怪不得还单身，家人们没有办法，你们要教我吗？对不对？你再去找阿伟好不好？好吧，既然家人们都这批评我了，家人们你们都批评我了，我就去找一下啊。嗯，辛苦你了啊、哦，你帮我把他叫来一下，就叫来一下，然后